纸飞机、简笔画。先用直尺围绕着一点画出四根直线，两侧的两条相连。下面再用 V 连接，把 V 的最底端和顶部相连，画上一个桃心，写一个 Love， 然后给飞机涂上浅黄色和深黄色，给桃心涂上红色就可以了。